小个锤子能动手就不要动脑。爷爷！不对，这个不是我们爷爷，你们是不是走出平常了？好像是。爷爷，我们来救你了。爷爷！原来魔尊大人在这封印里，竟然是这无上的法则之力。肯等法则之力，这个东西我至今并没有掌握，是不属于宇宙空间的力量，怪不得他们的魔尊要费如此大的精力，也无视树林镇镇压。看来他目前还没办法掌握这股力量。想要跑，系统帮我炼化它。正在炼化混沌法则之力，炼化速度 KB 每秒，预计炼化完成时间999999年。能不能靠谱点？没有钱我很难替你办事啊。行，开会员刷卡。交易成功，交易金额50亿，已为你开通快电会员。会员炼化速度5KB 正999亿兆每秒，预计完成时间99天。你不走滑皮。戏看够了吧？出来吧！把魔尊大人的法则之力交出来！我要是不给呢？我和你拼了！这东西不见了，魔尊大人也不会饶过我。你真是跟你老爹一个样，连招式都一样。这是太阳神之印，就凭你！原来你在印子里这么猥琐，这怎么可能？有记得一个。怎么会？魔神大人死了？这不可能，这不是真的，不是真的。我们的魔神大人怎么会死在里面？我一定要去看个清楚。你们还嫌不够乱吗？仙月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可别忘了，那个虚空魔族的冒牌魔神可是你引狼入室的。现在我们的魔神大人死了，你们再闯进禁地，是以为你们能够安然无恙了活着出来吗？你们如果万一死在里面，那影魔族就彻底的衰弱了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我们只有封印这个影魔禁地，为了避免整个影魔族乱成一锅粥，必须马上选出一位新的魔神。哪个小兔崽子活腻了，把我们的出口给堵了？那块石头豆是有多看不起我们？我认为有能力的人都可参与竞选。不错，我赞成那个提议。我也想竞选，不知道有没有人支持？真可恶，当初我就不应该把你带进影魔宫来。来人啊！救命啊！有没有人来救我啊？没存在感也不是什么好事啊！老乡，你们终于来了。我就说还有人吧，你还不信？这个人谁啊？萧炎小友，老乡，我李凡玄啊！你啊，我都忘了还有你这个人了。尼玛，这该死的存在感！你们怎么来到这的？那些魔族的人呢？全被我灭了。我们要离开这里环游世界，你是留在这里还是跟我们走？我跟你们走，有大腿不抱，大逆不道。怎么回事？好像是撞小行星上了。现在怎么办？不知道啊。葡萄，黑灯。